新进来的宝宝们。太脏了吗？我们这米皮19.9块到手7袋哟，一袋就是2块多，现做现发的米皮，鲜米皮，大家拿到手就是热水泡个2分钟就可以吃了。料包也都是给大家就是配好的这一半就可以了哈。在家吃的包可以放点那个黄瓜丝，真的有点就是复刻店里的了，但是我们这个吃下来才2块多，但是没有洗。笑死我了，看了就没心情了呗。欢迎新进来的宝宝们。哇，还说我不胖，天哪！我最近天天被人说胖。没有啥秘诀，宝宝。因为真的胖了那个胖了点。对，但是我最近发现，就是我喝这个茶包确实对我肚子会小点，就是可能都拍的那个什么了。就是不长了。这么茶吧，就是我这种的购物车里的，它是一个，等一下，这个炫目茶，对，这个就是我喝了有几盒了吧，应该是第5盒。前2天没喝，因为前2天就是这个187不能喝，然后其他时候都能喝。它里边就是那个什么，它里边配料就是乌龙茶，然后荷叶、番泻叶、泽泻、决明子这些。35号吗？对，这个茶包真的挺推荐的，就我自己一直在喝，现在。就是对边上有边上米的宝宝们超级有用。欢迎新进来的宝宝们。这个对的，就是也可以帮我们的肚子排垃圾，而且它是那种几种中草药成分吧，比较安全啊，比较安全。孕妇和那个187不太能喝。就给大家再讲一下这个米皮啊，宝宝们。皮下给大家讲一下，可以看一下是那个都是鲜米皮，这个米皮都是现做现发的，然后19.9块到手是7包。有那个麻酱味和红油味2个口味都好吃，我现在吃的是这种麻酱的，而且它拌开之后就是每一根上都能裹着酱那种，很香很香，2个口味都推荐，19.97包，建议大家拍个双拼的，就是如果你不是就是很抵触麻酱的，直接拍双拼，这个真的超级好吃，尤其是喜欢吃米皮的宝宝们一定要尝试一下，很香很香。我跟你讲，我真的发现我现在直播间几乎都是看着我睡觉的，你知道吗？大家都习惯看我睡觉了，所以天天都是挂在这睡觉。就是为什么我直播间人数，因为我直播间几10个人都有。